中国的能源转型为全球的能源转型共建清洁美丽世界做出了重要贡献。2023年中国能源转型投资达到了6760亿美元，是全球能源转型投资最多的国家。中国持续扩大开放合作，向全球提供优质的清洁能源产品和服务。那么2023年出口的风电光伏产品助力其他国家减排二氧化碳约8.1亿吨。中国的新能源产业不仅丰富了全球供给，推动降低了全球能源转型成本，也为全球绿色转型和应对气候变化做出了重要贡献。